蜗牛探西游第2122期，闻仙的蜗牛散步在远处第3回，孙悟空从菩提学院提前一夜回家，自以为学到了长生不老术，从此可以与天地同寿，再也不会归阴间阎王管了。哪知有一天，他和六位大哥胡吃海喝，酒喝醉了，躺在铁板桥上休息时，两个勾丝人居然拿着红头文件来抓他，把拴狗的铁链往他脖子上一套，拉着就走，根本不给他逼逼，他二妈二妈的跟着走，来到一座城，城门上写着幽冥界，脑袋突然清醒了，幽冥界乃阎王所居，何为到此？那两个勾丝人告诉他，你进阳寿斋中，我两人领批，勾你来也。孙悟空一听大怒，我老孙超出三界外，不在五行中，已不服他管辖，怎么朦胧又敢来勾我？然后掏出铁棒一阵乱打，不仅将两个勾丝人打成了肉饼，还一路打进地府去。十王正坐在一起喝着小酒，一听说一个魔王打进来了，赶紧整衣出来迎接。面对孙悟空的追责，他们连连推卸责任，肯定是那两个死鬼搞错了，孙悟空可不是好糊弄的，别人拿着红头文件呢，怎么可能搞错，肯定是你几爷子搞的鬼。于是用铁棒压在他们脖子上，命令他们把生死簿拿出来。生死簿拿出来后，孙悟空翻看，上面果然记载着他的名字，并注明天产石猴，寿命342岁。唐太宗也被地府勾了一回，他进去之后看到了却与孙悟空所见完全不同。唐太宗的魂魄进入地府后，先是被崔判官接见，然后又来了一对青衣童子，直闯三宝盖，高叫道：“阎王有请，有请！”唐太宗于是与崔判官跟着童子往里走，不见一座城，城门上挂着一面大牌，上写着“幽冥地府鬼门关”七个大金字。再往里走，却是十王将接耳引，与对待孙悟空那是截然不同。大家看看，同样的城门，同样的牌子，孙悟空进去是幽冥界，并被像拴狗一样往里拉，而唐太宗呢，却多了好几个字，专门指出是鬼门关。这是作者笔误，还是地府阎王故意搞的？蜗牛认为是后者。孙悟空进去时，其实是给他一个下马威，不要以为你学了长生不老术就不归我管，照样把你遇到这里来。而李世民呢，阎王拉他来就是恐吓他一下，然后让他回去乖乖的派唐僧去取经，所以专门加了几个字鬼门关，就是警告他已经进入地府的地盘了，你要小心点。看到这几个字后，唐太宗结果就看到了他父亲兄弟等几个全是他害死了的不得超生，这也是地府狮王故意搞的。最后孙悟空和李世民都有改生死簿这个环节，不过一个是自己乱划掉，一个是走后门悄悄改，前者改了也没用，花果山猴子依然还是要死，孙悟空也几次差点在取经路上丢命，后者就真正的活了20年，一直等着唐僧把经取回来。可见地位不同，态度不同，在地府的待遇就不同。